昨天情况害怕不害怕？一滩血。吐血啊！昨天紧张了，喝口水都不中。一夜喝2包睡觉，老瑞这晕完起来也喝2包睡觉，通宵。当然了，还有我的妈妈，还有姐姐。一个比一个就肥。咱爸又来了，咱爸考试考过了还得，可喜可贺。头都没说嘛。忙，是吧？忙看见害怕不害怕？害怕，吓死我了。吓死！那动了不动了？吓得我。换就是谁都不害怕。你害怕不害怕？害怕，下腿都是软的。我吐血。你不害怕？我不害怕，有男子汉大丈夫要害怕。你昨天不比谁吓得轻？反正我开车看着就行。你稍稍没事吧？吃完没？吃完你休息休息，熬夜喝点辣。这好几天养你一个同学。我今后都36周多了，我在保持体力。保持体力，保持。勇敢是什么？